为了在北盘江钓到所有鱼种，我通过自己的双手，在江边的一个山洞里搭了一个豪华垂钓庇护所。在这里冬暖夏凉，鱼种丰富，还有各类野生水果。通过我的努力，我的豪华庇护所大致成型。当然，后续改造工作还有很多。而我们的荒野垂钓生活呢，可谓是丰富多彩。早上起床就能看见亮丽的风景，呼吸了新鲜的空气，沉溺在大自然的怀抱中，并能钓到各种鱼以及不同的吃法。晚上还能和朋友一起演奏音乐。屏幕前的你们喜欢这种生活吗？而对于大自然的馈赠，当然来而不拒。现在这个芒果已经可以摘了啊。然后呢，我做了一个简易的装饰啊。好，开干。丢到我这个老基地上面啊。好。掉了！哎，哦吼！一拉，掉！来来，这个全部掉到下面了啊，好多都掉水里面去了。拿回去放个1-2天啊，就可以吃了啊。像这种裂开的，我们就直接把它吃了啊。我们在荒野钓鱼，各种水果保持够啊。来，阿飘，阿飘，给你。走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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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开。好，现在这个芒果呢，我们摘回来之后呢，我们就把它催熟哈。我们去地上买了几个苹果，然后把这个芒果就放到这个袋子里面，然后再把这几个苹果给放进去，再把它捆起来，再过几天就拿出来吃。哎呀 ，OK。现在钓这个青竹鲤啊，也是黄金时期，不管是水位还是温度啊，都是比较合适的。所以呢，我们一定要把握住这个机会啊，争取啊一次性把它钓爽，好吧？杆子呢，我们就用这只7面的破天全能综合。今天这个线组呢是4号的通线啊，还是7条钓组。钩子呢就是一个8号的1/4米。今天呢，这个我们换一种钓法啊，我们用玉米做钓啊，用这个连杆烤熟玉米，我们玉米挂钩，从这个胚芽里挂进去，然后露出来，这个样子啊。今天呢，我们还是做2手准备啊。这个颗粒呢，我们打到这个旁边，这里呢也是一个水下坎啊，然后水深的话不超过4米啊。我认为这里面鲤鱼啊、鲫鱼啊、白甲呀都是很多的啊。我们在这里打个窝，用这个20号颗粒。走你！现在这里呢全是漂浮物，而且猛走水啊，这个可能现在目前钓不了啊。我们去重新找个湾子啊，去钓白甲去，好吧？今天这个出门不测啊，到处都是漂浮物，到处都是垃圾，而且还特别走水。这个来都来了，是吧？餐条也要钓起来回去喂猫，好吧？猫。这个开局永远都是3条啊，一个挂着一个正口。
口味里面有多少餐条？来了。算了吧，今天就钓餐条算了，这个太多了餐条啊，别的鱼钓不了。双尾吗？又是双尾吗？你看这个餐条真的已经泛滥了。哎，中了！端着壳啊！怎么又是小的？啊，今天这段时间呐，钓的全是餐条，正经鱼啊就2条装着壳。哎，不重要是吧？我们在这种环境下钓鱼，尽管打龟，心情也是舒畅的，是吧？这儿，来，够你们吃吧？这些啊，够你们吃不？我们这个山东大北野，这个上面有很多那种山老鼠，特别大。而我这个屌猫啊，它只是在睡觉。那个老鼠啊，就从这个里面过去了啊，然后就把它送上去，来个守株待兔。对，上，对，上面老鼠，上，咬它。